喜怒哀乐、悲恐惊是人们在日常生活中所经验到的不同情绪，这些情绪可以对健康产生不同的影响。以下是一些例子。一、喜乐。感受到喜乐可以提高心理和身体的健康状态。喜乐可以释放多巴胺等身体内的愉悦激素，使人感到更轻松、更幸福。这种正向情绪还可以增加人们对生活的满意度和自尊心，有助于减少焦虑和忧郁等负面情绪。二、愤怒。愤怒是一种负面情绪，如果长期处于这种情绪中，会对身体和心理健康造成负面影响。长期的愤怒可能导致高血压、心脏疾病、焦虑和忧郁等问题。三、哀伤。哀伤是一种常见的情绪反应，例如失去亲人或分手等。适度的哀伤可以帮助人们释放情感和情绪，但如果长期处于哀伤中，可能会对身体和心理健康产生负面影响。长期的哀伤可能导致忧郁、焦虑、失眠等问题。四、恐惧。恐惧是一种负面情绪，当人们感到恐惧时，身体会释放压力激素如肾上腺素，这可能对心脏和免疫系统产生不良影响。长期的恐惧可能会导致焦虑、忧郁等问题。惊讶。短暂的惊讶可能对身体没有明显的影响，但长期处于紧张和惊讶的情绪中，可能会导致身体和心理健康问题。例如，长期处于高度紧张状态可能会导致慢性压力，进而影响身体和心理健康。